有请主持人涂磊。真情致谢，重新开始。好，谢谢你们都来了，欢迎来到重庆卫视，谢谢你来了，我是涂磊，欢迎来到现场的每一位观众朋友们，欢迎你们。祝孩子更高更壮更聪明，谢谢你来了，由比之高药业赞助播出。来认识一下三位嘉宾老师，美女主播左岩，著名的媒体评论人于博宏，著名的心理专家白燕仪白老师。好，一起来看到今天的故事。在我人生最低谷最落魄的时候，我遇见了他，他对我的好我真的用语言都表达不出来。作为我来说呢，我现在真的变了一个人，甚至我身边的老朋友亲属都跟我讲说你变了，你真的变了。我只能笑笑回答，因为我有了他。我发自内心的说一句话，感谢有了他，谢谢他给了我后半生的幸福快乐。掌声有请被致谢人于叔。左岩长那么像，我姐姐，真好。您多大年纪啊？58岁。其实你真正显年轻的不是你的肌肤，是你那种娇羞的样子。你一出来说，你今年多少岁？58岁。就那种感觉，你知道吧？是那种娇，还咬下嘴唇，你看，对不对？所以说，一个人年不年轻在于心态。相由心生嘛，是吧？啊，刚才的这位男生是你的什么人啊？我老公。他多大年纪？他67岁。他今天为什么来感谢？我觉得夫妻之间呢，真的不应该说谁谢谁啊，特别是家庭啊，应该是彼此奉献吧。我也在这里也想感谢他，我是一个从事模特表演近10年，现在也有了自己的一个培训班吧哈。那么他对我的帮助，给我带来的快乐，我真的在这里也应该谢谢他。你有多高啊？我1.69米。你还穿粉红色的鞋，一般的女性 hold 不住哎。你是有颗少女的心吗？应该是这样，大家都说我的心态像小孩，像年轻人。我自己也感觉，我虽然58岁，但是我觉得我好像也就28、38。你那头发是染的吗？我这是自然白。这我得看看是假发还是真发。真的，它不是很白，它有一点灰，也有黑的，有一点灰啊，也有黑色的。近看还是有皱纹的。来，我们掌声有请玉天兵。你好，涂老师好，三位嘉宾好，观众们好。刚才说您多大年纪来着？67。67是多少年的？51年。他58，你67，你比他大9岁。对。你现在干嘛？你也干模特？你也好高啊。没有，我现在是协助我爱人他的培训中心助理，职位很多，后勤部长。他有哪些职位？说来听听。我第一个是他的老公。这叫职位吗？老公还要发工资是吧？做老公啊。第一个我是他的专职司机，提包的、跟班的、后勤保镖。就您这身子骨还保镖，于博宏就能把你干掉啊？怎么说啊？我就是内心世界全力以赴为他。你就是他的全部呗。对。
是吧？他是你的全部吧？应该是。感情你那模特学校就两个人。啊，你那模特学校几个人？150多个人。啊，除了你以外还是有人的。你们结婚多少年了？我们现在正式在一起是6年多了。你们是再婚？对，半路夫妻。对，老来伴。你今天为什么来感谢？说起来，我的过去啊，也是有成就的一个人吧，可以这么讲，在我们那个地区，我是改革开放第一个做生意的人。做啥生意？我最早做的是用现代化呢，就是做个体，从广州倒卖这个计算器。过去在广州一个计算器是10几块钱，倒到我们大连地区是100多。那会儿做生意挺赚钱的啊。赚钱，真的赚钱。那时候最有钱的时候身家多少？怎么说呢，反正是过千万了。8几年过千万？九几年过千万。8几年是几百万。9几年过千万也不得了啊。9几年万元户就很了不起了。嗯，下得早。后来怎么会离婚呢？就是经济条件不错啊。主要是世界观导致的，看问题不一致。比方说，我说这个生意可以做啊，他就不同意。他要做那个生意，我不同意，就是世界观不一样。这没办法，没办法了。谈恋爱靠的是五官，结婚靠的是三观。三观如果合不到一块儿，没法过下去。对，您多少年离的婚？实际我离婚是2010年离的婚，2000几年就分居了。零几年分居已经9年多了。您总结一下，在这段婚姻当中，除了世界观不太符合之外，您自己有什么问题？哎呀，我那个时候可能是自己的事业有成了，生意做得很好啊，就比较狂妄，有点飘啊。对，而且性格本身就是一个比较急躁暴躁的。说一下你有多狂吧。我那个时候反正跟随我的人几十人，我到饭店吃饭都是一去了就是30-40人一桌，2桌3桌给包下了，然后吃完了我付账。饭店的老板呢，你都认识我，还说说你太牛了，吃饭还有这么吃的吗？家里也不起火，逐渐可以自己造成一种比较狂傲的这种感觉出来了。所以说啊，针对于第一笔财富的积累啊，的确容易让人找不着北。对，那你离婚的时候还剩多少钱？最后呢，实在是不能在一起生活了，还是分开为好。和平分手？真是和平分手。我们俩从谈到办手续大概也就1个小时。他写了一份协议书。那协议里面你是？是财产全部由他来掌管，我就开了一台车走人。净身出户啊，差不多。差不多吧。也给了我1点钱吧。出去以后呢，自己也投资投错了。不是，凭什么你就拿点钱呢？你为什么不能分一半呢？既然是和平分手。我当时我这么想的，毕竟我是个男人嘛，而且男子汉大丈夫主义非常严重啊。一个男人总觉得我还有能力啊，我还可以赚钱啊。他毕竟是一个女人啊，就是一个，第二个还有我一个姑娘一个儿子啊，还有2个孩子。他们已经大了嘛。对啊，我姑娘已经大了，我儿子今年才23岁嘛。对，那也成年了嘛。对，那个时候他才10几岁，我儿子。你离的时候60了。对，60岁。你想过再婚吗？那会儿？那时候没有这个想法，因为真的挺伤心的，就觉得，哎呀，还不如自己一个人去打拼能好一点。但是，毕竟一个男人去生活，还是真的不行。很惨，真的很惨。我那个时期开着车呀，到加油站去加油啊，我家20。对，20块钱的油，每天吃方便面。加20块钱的油，那个枪嘣一下就没了。对呀，我就把车能开到家就可以了啊。因为我这个人可能天性吧，不管钱啊，对钱没有什么概念，所以说我手里也没什么钱。最后最惨的时候就是对生活失去信心了，因为毕竟过去很辉煌，突然间变得这个样子，就觉得心里不平衡。
就觉得你说我怎么会落到这个地步呢？哎，没有明天了，真的，明天是黑暗的。你找女儿去聊聊天嘛？因为我这个人可能天性就比较刚强，就不想给儿女增添负担。我女儿呢也给我打电话，说爸爸你来家吃饭呢？我说我在外面吃饭了。我可以说那个时期吃饭对我来说是一件特别难熬的事情，所以我家里这个快餐面的这个盒子一堆一堆的，我现在看到快餐面我都想吐。真的？这是真的。来一碗。真的，哎呀，怎么说呢，我好过年的时候身无分文，找了我过去的朋友亲属去借钱，哪怕说借1000块钱2000块钱，我过年呢没人借。不是你当年有钱的时候也没少帮助过别人呢？是真的没人借我。那你跟孩子过呗。不想跟孩子添负担。最后总算是有一个朋友借给我钱了，借了我5000块钱。当时呢我真的内心世界就觉得，哎呀，这才是真朋友。哎，你听过这段事儿吗？我知道。他在整个谈自己这段过往的时候，脸上的表情是很丰富的，时而落寞，时而兴奋，时而仰天长叹，时而又抹泪。你看他，你觉得像个孩子吗？他在我心里就是个孩子。那你们俩是怎么认识的呀？当别人介绍他给我的两个人相处的时候，我没看好。你怎么认识他？不是现在这样子，经人介绍。因为我也是二婚，我对婚姻非常慎重，我就不看。介绍人就说你都这么大岁数了，你看看吧，不一定是对象，也可以是朋友。无奈情况下去了，没看好他。在一个酒店吃饭，我坐在那儿，他可挺坦率的，他告我无房。无钱，一个月退休了2000多块钱，开了那么台破车子，呵呵，他很坦率这样说。那时我在想，你告我这些干嘛呀？我还不知道看没看中你呢，你就把你的底子都露出来了。当时他真的没看上。我没看上他，他那特别黑，还瘦瘦的，就这样勾勾的。哎呀，我心怎么给我介绍这样一个老头呢？后来我就出去了，我就上外面溜达。他和介绍人在那聊，聊了一会儿，我又进去了。我一直给介绍人使个眼色，走吧。后来他也知道我没看中他。这个时候我就知道他，人家没看好我。你看上他了吗？我当然了，当时我眼前一亮啊。哎，咱男人能不能内敛一点啊？我说的是心里话。你也是曾经成功过的人，你没见过美女呢？没见过这么美的美女。哎呦，小嘴甜的，你看。你感觉到了那种人家没看上你吗？我知道他没看上我，因为吃饭的时候人家走了嘛，是我和介绍人在这坐着嘛，很尴尬，我就知道坏了，没看好我。怎么办？但是我内心世界在想，这么好的一个美女我不能错过去，所以我就跟这个介绍人谈。介绍人人家不会说别的啊，人介绍人说了一句话我听懂了，看你自己的了。非常巧那天啊，到下去结账的时候呢，他跑下去要去结账，我过去了，我就跟服务员摆摆手，我在后面，他在前面吧台那个位置，我跟服务员摆手，服务员可能明白，毕竟一般买单都是男人嘛。你有钱吗？没钱，他装啊。你兜里有多少钱？那兜里有就是几百块钱。你别加油嘛，还20。我本来20，那是那个时候嘛。60岁我有退休金了嘛，2000多块钱嘛。那顿饭吃了多少钱？才吃了200多块钱吧，赠送了一个新型的。一个小镜子，非常漂亮的小镜子。当时我一看这个心情，我心里就觉得上天给我了机会。对，你就是以为上天是促成你这事儿呗。对了，不，上天是要告诉你，你请你看清自己。然后呢，我就上车以后说送你个礼物吧。你先告诉我，你先去买单，啥意思？
我寻思我不愿意占别人便宜。哎，这一点也值得很多女生学习。我是那样想的，不要老是觉得花男人的钱天经地义， AA 制最好、嗯、是吧。那镜子你收啦？收下了啊。他开车送我回去、啊、我当时在想我不能让他知道我家在哪住。为什么呢？因为没看好他，不能随便让一个人知道我家在哪。那个时候他把小镜子一收下来，我心里有点底了。有啥底啊？人家不是啥底呀、啊、不想让你知道家庭住址。我内心世界有个想法啊，涂老师、啊、我一定要送他回家，一定要送他回家。嗯、啊。结果你就没让他送到家是吧？啊，也巧，我因为我那时我自己的房子是门市房，我在那儿也代理了一个产品，正好我们也有同事来了，我就有一个小想法，两个人成不了对象，成不了，我可以成为我一个客户，我也把他就带进到我这店里来了。后来我就不理他，我们那两个同事就在和他聊，以后我们俩成，他告诉我，他说我就觉得机会来了，我要成为你家的会员，我。通过这种机会完了多和你接触，他是这样做的。我这个机会来我不能放过，我成为你的会员，你是我的领导，你还能不管我吗？我说心里话，真的没有钱怎么办，我出去借钱，就找我说的那个朋友啊，借了我钱我加入了，加入了以后呢，那么我去找他，他不得理我吗？对，哎，这机会我就抓住了。他老是装着对我好，吃饭的时候赶紧给你夹点菜，我一出门家是地板嘛，他赶紧把你的鞋递过来，走到大道边嘛，他怕看有车，其实没车他也要把着你，故意的、哎、慢点慢点，我心哎，这人可真会来回事儿。你什么时候开始喜欢上他？后来吧，实话说，这个介绍人呢，也是我妹妹。我没看好，我妹妹回家跟我妈说，妈呀，我觉得这个人特聪明，说话挺好的，透亮。你看我姐姐那么大岁数了，身体也不好，我身体不好，她说这个人行。完了回去的时候，我妈说，听说你看对象了怎么样？我说不怎么样。我妈妈说，你自己照着镜子看看，你不年轻了啊，你老这样那妈妈也不放心，不让挑，就这个意思。啊，老人也这样说，他对我就是特别好，也特别尊重我。后来一点点感动了我吧。他做了哪几件感动你的事儿？让我来评价一下。他挺会赞美的，那女人嘛都喜欢赞美。就是别人可能像拍马屁啊，还不愿意听，但他说的话我挺喜欢听。就拍马腿上了，他能拍到正中。因为那个时期，我已经内心世界已经是满满的全是他。我真的不会说什么好听的、嗯、但是我那个时候就用我的行动啊去感化他、啊、你不是会赞美吗？你来一下。我赞美就是我经常给他说，你今天需要到哪去，我都提前问啊，我明天要到大连去表演了，我说好的，但是我当时说出来我没告诉他我一定要开车来接他送他、哦、我自己把车就停到他家的门前，当他早上出来要准备坐火车走的时候，一看我车停在那儿，我就下车，我来上车。嗯，他那一看什么意思？我说我送你到大连去，你来回坐车不方便，这样他就上车了。上车了呢，说心里话，咱得装个绅士嘛。他特别会做，因为我在大连一个模特艺术团嘛，经常在那排练演出，大连和瓦房店往返要。4个多小时，和他俩在一起以后啊，他看到我挺辛苦，他认为我是辛苦，但是我自己不认为，因为我喜欢，嗯，他就送我，他第一次送我，哦，我就发现我，因为我在观察他的性格嘛，啊，我特别不喜欢那种男人，挺暴躁的哈，道路塞车，哎，他一点都不急也不躁的，哎，就这样拉你啊，感觉他性格这么好，哎呀，我就喜欢这样男人。后来他真的不是他暴露了啊，嗯，他把我娶到家以后，他全暴露了。对，开始都装得特别好，完了我穿的本来我不化妆，我也不漂亮，他说哎呀你真漂亮，他就这样，他真的媳妇就管我叫媳妇，我又不是你媳妇，干嘛叫老婆啊？他就这样，会做浪漫的事。他不会，他从来没有说什么情人节这个节给你买点这个，从来都没有。那他第一次牵你手是什么时候？
因为我跟他说了，我说考验一个男人要一年半啊、哦。为什么是一年半？反正我觉得他会撞，我看能撞多长时间啊、哦。我给他一年半时间啊、哦。他到一年半了，他来问我你考没考验、哎、行不行？哦、他说我都60岁了，我哪撞？我就这样了，我全暴露出来了。嗯，我就这样了。后来我觉得他也挺好的。所以他向你求了婚一年半，嗯，你就答应了。我就答应了。他没房哎，他什么都没有啊。他上我那来，你们看着寒酸的，就递了一个小包包哈，里面有一双鞋，我一看那鞋面特别好，一打开鞋底还两半的，羊毛衫可能就是两件，什么衣服都没有。他从里到外，后来衣服全是我给他换的。你啥意思？他上门女婿啊？他就是应该是上我这来了，就住你那儿、哦、住我家去了是吧？我说你在哪住？他说我花了600块钱租了一个小房子，我去看一看，一看，哎呀，那个小房子呀，那厨房一堆那个方便面那个盒子，哎呀，这怎这样呢？我问你啊，大哥，上他们家住你不介意啊？在对的时间遇见对的人，嗯，是最关键的啊、嗯哦。因为在我最最落魄的时候遇到了他。可以说让我感觉到我的人生见到了光明。他给了你什么让你感觉这么美好？他好的地方我真的一言难尽呐、啊。啊，因为我原来是一个什么样的人我知道，性格比较急躁、嗯、暴躁，嗯，而且大男子主义比较强，嗯啊，实际我第一次送他我真的装得很好，但是我真正后来我们在一起的时候我路怒症爆发了，有一个司机开车一下逼了我一下，嗯，我就超过去，我就把他憋边上去了。嗯，我一边憋一边骂，然后呢，他在车上就火了。嗯，他火了，不是像我们说的火，就是把嘴闭上，不要骂人。他是很温柔的一个人，他真的就是这样的人。实际我是这样，我说你在骂谁呢？他说你没看我骂谁啊？我说你骂他，他听到了吗？我坐在车上，只有我自己听到了，我感觉你是在骂我。这种逻辑好奇怪啊！哎啊，他说了，就我听见了，你是在骂我。当时我的头脑真的就有一种一下冷静下来了，无地自容，真的就是这心里话。他路怒特别严重，真的他就操。我开车特路怒特别重，在他的一点一点的，可以说是教育啊，是不是？因为他在我心目当中，女神，可以说是女神，女神，我特别尊敬尊重。因为他每一件事情都让我感到真的让我能够接受。现在我路怒也改了，嗯，现在我们俩车子也换了，有了他以后呢，我一生当中最想开的车子我们也买了。啥车？奔驰。谁花的钱？女神花的钱。还有什么事？还有一次他在大连这个参加这个艺术团嘛，经常晚上回来晚一点，有一次他回来是7点半多，接近8点，我在家呢就等着他，因为我不会做饭。他进门以后呢，看我坐在电脑前面，他什么也没说，直接进厨房就开始做饭。饭做好了以后说了一句话，我这么晚回来了，我真的希望有一口热饭在等着我，你如果能做到这一点我就美死了。哎呀，当时说这句话的时候我真的那些世界真的有无地自容。你很厉害啊，女人最高的御夫境界就是轻声说重话，就是绝对不用情绪去制服情绪，而是用一种非常温婉的方式来跟你说很重的话，特别高。她也有她的优点。不，先把你的优点说完。一件事让我特别特别感动，我儿子也非常感动。我儿子给我打电话，他在边上，我说爸爸我需要一台电脑，妈妈就给我500块钱，钱不够。我说爸爸想办法。电话放了以后呢，他呢直接就把钱打过去了。我们俩的手机是没有秘密，哎，没秘密，就是随便的。他就拿着我的手机给我儿子转过，因为他问我这个手机里转，经常转，每个月给我转2000呐、3000呐，他一看我手机没钱了就给我转，从来也不问我你钱干嘛花了，从来也不问，和原来那就真的不一样，信任。后来我儿子回来拿着电脑，我儿子你电脑怎么买？你给我转的钱呢？我什么时候给你转的钱呢？
后来我就知道是他转的，而且呢，在每次过年过节的时候，他都背着我，偷偷的给我儿子钱。他最善良的一件事，曾经有一次，我儿子、我女儿、我女婿，过年嘛，吃饭，他跟我的女儿和儿子说了一句话。我女儿叫玉小倩，说小倩呢，你看啊，就过年了，你们一家人都在，我总觉得少点亲情。如果你能把你妈妈叫来，咱们坐在一起吃饭有多好。当时我女儿笑了笑，只说了一句，那是不可能的。当时她说完这句话，我说心里话，我内心触动特别大，就说这个人有多么善良，他的包容心有多大。他说我傻，其实这是一种自信。怎么说呢，都说这个半路夫妻不好处，我们俩现在用他跟我说一句话，老公啊，我怎么觉得咱俩不像在一起六七年的时间，我就讲好几十年的感觉。我说我也有同感呢，我们俩真的有这种感觉，就是几十年的感情换不来的。他有缺点，他有一句话说得好，说我们俩要在一起，一定要把对方的缺点看成是优点，我们俩才能真正的生活在一起，这是他的话。啊，那他的缺点是什么呢？他的缺点，我是人就不会没有缺点。他的缺点就是对他的事业太执着了。我曾经跟他的学员说过一句话，吃醋。我说我失宠了，我现在你们受宠了。他现在真的对他的一些学员呢，可以说是比关心我还关心，这就是他的缺点。女神呐、啊，如果一个爱你的人把你当神，其实是要出问题的。把你当成一个神的时候呢，就对你有高的要求，不能允许你有一点点的瑕疵。但是我们很多人都是有血有肉的人呐、啊，人都是有缺点的，你老做神会很累的。他刚才所说的那些话我都相信，但是例如说把对方的母亲叫过来吃饭，这是一种善意，但同时如果真的要是来了，其实你内心是要承受一定的压力的。我看着他的儿子还小，再一个他的女儿哈、特别好，他一双儿女特懂事儿。当时因为我做了一大桌子菜嘛，每年过年我都请他的儿女们都来我家团圆。哎，我就感觉哈、如果我要是他的亲妈妈该有多好，我真的是这样想。我也没什么心眼的，我就说出来了。哎呀，你如果你爸爸要是能和你妈妈俩如果能重归于好，于阿姨肯定会把这个位置倒出来，因为你弟弟太小了。我跟他女儿也这样说，他说你真是个傻老婆。他到现在电话本上，我的电话号码哈，我一给他打电话就是傻老婆三个字。嗯，你刚才说你也要感谢他对你的付出， 是的。哪些呢？因为我以前我是一个多病的人，我腰椎盘突出就是非常严重，瘫痪过两次，但在这么多年当中说腰歪歪就歪了，还有好多一些病嘛，就像这个白发也是，都是在得病的时候，也包括自己婚姻生活这些坎坷，真的这头发真是叫一夜白了头。所以在这种情况下和他俩走到一块儿，他给我带来了欢乐，他特别幽默，给我讲笑话，忘记烦恼。特别是在我的事业上，他对我的帮助是太大了，像我现在有了自己一个形体气质培训中心嘛，我除了当老师、当导师、排练节目、教学人员，我的后勤全是他，也可以说我的事业到今天有我的一半，也有他的一半，所以我也非常感谢他。你的两个孩子是跟着你是吧？我和他俩的情况是一样，因为我们俩有共同语言。我也是家里原来也是二层楼，也是相当于有一个家庭，做买卖做的也早。因为也是夫妻俩这个感情性格不合，我带着两个孩子出来了，我们家的楼房包括车我全都没要。那几年再加上有病啊，都是我妈妈照顾我，很难走过来了这么多年。所以我们俩现在走到一块儿，应该说非常珍惜吧。有一段视频啊，是他们日常生活当中彼此扶持的内容，我们来看一下。二三
生命当中的再次重逢，兜兜转转，却认为好像认识了很多年，这也许就是一种幸福的感受。三位老师，你们看到了什么？重组家庭有一个特质，在感情上往往都是受过伤的，所以他们既是医生又是病人，要相互包容。但是呢，有很多的重组家庭的双方都还是有所防范的。你们的这个重组家庭到现在你看也已经7年了，但我们真的看不到这个复杂，显得非常的简单。另外就像老玉说的，在这一次重组当中使他获得了新生，这个有点严重，但是有一点确实他改变很大。由于有了这样的幸福的婚姻生活，他变得开朗了，他的性格也改变了，关键你变年轻了，这就是潜移默化。所以今天你们是给我们讲了重组家庭的婚姻相处之道，真诚坦诚，相互用心，相互信任。谢谢你们来了。听完你们的故事，我感觉你能够去创造这么样的一个美丽的人生，而且还带着很多的姐妹们一起去有这样的一个美丽的人生的体验，我觉得这是非常美的一种行为。然后第二个就是智慧，这个智慧背后是什么？是一个朴素的生活观，朴素的婚姻观。真正的幸福不是来源于有奔驰宝马，不是来源于豪宅别墅，而是来源于是不是两个人有两情相悦，相互尊重，相互欣赏，相互支持，是不是这些。我觉得作为一个女人能够读懂两性情感当中的这些最美丽的东西，这就是智慧。就是这个女人让我感觉最美的就是她脸上的藏不住的那种幸福，跟我一样。谢谢你们来了。我刚才听两位在聊天的时候，我一直在乐，因为我仿佛看到了一对少男少女在谈恋爱，啊，男生主动、热情、疯狂的追求，女孩子矜持、害羞、内敛、优雅，这就是爱情的力量。刚才老玉的那个故事让我们知道说，人生是三起三落过到老的。你看哈，在你有2000万的时候，我们于阿姨没看见。但你20块钱加油的时候，我们不嫌弃，对吧？当你处在人生的高处的时候，我不曾仰望。但是当你在人生低谷的时候，他愿意伸出温暖的手把你拽上来。我说你爱他最重要的一个原因，不是因为他漂亮，而是因为他给了你不叫新生，应该叫做全新的生活。你的改变，最开始的时候我听阿姨讲了，哎呦，我第一眼看到她的时候她勾勾在那儿，你看现在全场您笔直笔直地坐在这儿啊，在我们阿姨的改造下，您从一个逗号变成了一个惊叹号。这种变化是巨大的，对不对？是生命当中巨大的喜悦，这都是源自于阿姨对您的影响。无论是从性格、生活，还是处理继子女的关系，我觉得阿姨不仅是美，而且她是智慧。所以你对他的爱就是应了那句非常流行的话，叫始于颜值，陷于才华，忠于人品。然后于阿姨让我想起了那个国际超模82岁的奥利菲斯，她用她的美惊艳了世界。我觉得用不了多少年，您将会成为我们中国最美的，让我们所有人都羡慕的那个。谢谢
老太太，好不好？然后老岳，我觉得你赚到了。然后也谢谢你这么好的照顾于阿姨，我就不祝你们二位白头偕老了，因为已经白头偕老了。祝你们永结同心，然后永远甜甜蜜蜜。谢谢你们来了。对，我和他相处两年以后吧，有一次他在练习走模特这个步，我在边上看着，我突发灵感，我为他写了一首诗。哟，说来听听。轻移莲步踏云来，仙女儿下凡到玉宅，茅舍生辉添光彩，阖家欢喜乐开怀。你为什么要阖家欢喜呢？因为他的姑娘和儿子对我特别好，我的姑娘和儿子对他特别好，我们四个孩子对我们俩都全力以赴的支持，而且对我们都特别好，所以说我就用了阖家欢喜乐开怀。他们俩之间的相遇对于很多正在恋爱当中的年轻人是有很多教育意义的。第一，他们吃相好看，现在很多年轻人吃相一点不好看，才刚刚见一两次就能亲密成那样，这是没有尊重的。第二，就是对于对方的缺点，对于对方的不足之处，是采用一种尊重的态度去引导他，而不是去指责他。然后还有第三，不是给年轻人的，是给那些其他的再婚家庭半路夫妻的借鉴，就是你们之间再怎么好，永远不忘了自己的孩子。有些人是半路夫妻结了婚就忘了自己原来的孩子了，只顾自己幸福了，他们双方的孩子都还不错。接下来你有什么话说，就不要再说那么肉麻的话了。成吗？你今天一整天都是在扮演一个小男人，但是你刚才在描述你的过去都是说自己是个大男人。咱们既不做大男人也不做小男人，咱们做一个真实的负责任的男人。好的，来，谢谢你来了。媳妇儿，这一年多呢，我就一直有个想法，是不是能够登上这个平台啊，向你说一声今生有你，谢谢。我也非常感谢你，因为这么多年来你对我的支持，对我的爱，我也非常感谢你。哎，你们俩结婚求过婚吗？对，我给你准备了一个礼物。哇，亲爱的，嫁给我吧。谢谢。那拆开看看是什么？什么呀？项链？这珍珠项链送给你，这个。谢谢。为什么送的是珍珠，不是玛瑙，也不是别的呢？因为我对我们俩这段老来的爱情，不老不老，哪老，非常的珍惜啊，所以我送他这个珍珠项链。他曾经啊自己写了一个小文章啊，后面那几句话记住了，当我们老了，80岁、90岁、100岁，我还站在 T 台上做我喜欢的事情，我内心世界有一种想法，只要他站在 T 台上，我就一直的支持他，一直的爱着他。看到此情此景，其实我在想，
您的前妻和您的前夫在想什么。我觉得真爱你们两个人，爱过的人应该会祝福你们俩。所以其实此时我也希望你们得到了幸福了，也希望他们也能够得到幸福。是的，我们觉得每个人呢都希望对方能够得到幸福，这个世界是很温暖的事情。你们俩对他们俩也说点什么吧。小倩的妈妈，希望你以后能够珍惜自己，爱护自己，找到自己的幸福。我说孩儿他爹都这么大年纪了，脾气改一改吧，身体逐渐都不好了，自己也有了自己心爱的，好好过。上了年纪的人看节目看到这一段才觉得那么真实，才觉得家长里短就是生活的本来。别的不多说了，祝你们俩越过越幸福，同时身体很健康，好不好？好，谢谢你们俩，再见。谢谢，谢谢。我们栏目组也会有礼物送给你们。媳妇儿，今生有你，谢谢。我也非常感谢你，亲爱的，嫁给我吧。我曾经粉碎在你的风暴里，此刻那些伤扎不明白了幸福的意义。哦，谢谢，现在我只想说谢谢你，让我拥有寂寞去解。祝孩子更高更壮更聪明，谢谢你来了，由比之高药业赞助播出。感恩生活，感恩有礼，谢谢关爱儿童助长意志的比之高药业为两位当事人所提供的丰厚的礼品。失败的婚姻当中跌倒了爬起来再次寻找幸福，其实是一件说容易也不容易，说难也不太难的事情。关键是在于你内心是对于生活有那么幸福的向往才对。所以我为什么非要让他们最后说上这么一段话，其实这段话其实挺煞风景的，就人家挺幸福的，让人家去想前妻前夫的事儿，其实不是这样。每个人只有真正面对了过去，真正的能够从内心去祝福一个曾经伤害过自己的人，你才能够爱好你自己的眼前人。如果你不能够宽恕曾经伤害过自己的人，那么现在的幸福我不相信你能够把握得太牢。好的，如果你也有故事想要分享，欢迎来到这个舞台说出你的故事，下期节目不见。